鹰岩前哨是新疆阿克苏军分区库尔干边防连一个季节性哨所，驻地海拔3300米。由于这里冬季漫长严寒，连队每年5月进驻，10月回撤，也被官兵称为候鸟哨所。近日，记者跟随鹰岩前哨巡逻分队一起踏上回撤前最后一次巡逻路。一大早，官兵们登上巡逻车，向1号界碑出发。副教导员艾尼瓦尔江告诉记者，乘车6公里到达山脚下后，剩下的2公里只能靠徒步攀爬。我们马上到这个阿里沃河老弟的家了，前面停一下，我们看望一下他们。画面中的几位护边员常年在前哨附近，一边放牧一边守防。官兵们每次巡逻都会给他带一些生活物资。有什么困难给我们及时打电话。由于还有巡逻任务，简单道别后，官兵们又继续踏上巡逻路。大约20分钟后，巡逻车在一处乱石沟前停下，官兵们改为徒步巡逻。上士段海波告诉记者，以前这里有一条马行道，但是有一年进来时，发现一侧山体塌方，官兵们只好在乱石滩中慢慢的攀爬。大家不仅要踩好脚下每一步，还要时刻提防山体有滚石掉落。随着海拔的不断攀升，官兵们也越来越吃力。经过半个小时的艰难行进，界碑终于出现在视线里。每次到1号界碑巡逻，官兵都会受到一次神圣的洗礼。在山巅之上，官兵们用一句句话表达对祖国的祝福。我叫李善伟，走在祖国的边防线上，我们就是祖国的界碑。我叫徐鑫，界碑就是祖国，祖国就是我的家，我要用生命保护它。请祖国放心，请人民放心。